些境外的都没来吗？应该晚点吧，没这么早啊。几分了？是才7点40多的吧？太早了，太早了。明天再买一瓶。今天我
不好拿嘛。他如果有推车的话会慢慢的，没有推车你帮他拿一步，距离100米吧，应该是300米。
他这里这些给你们，通过给你们，出从不一样，搞一天不要不，出去啊！等一下，今天我去拿直播去拿。怎么这么模糊啊？我把那个取下来。我你竖起放吗？竖起放。哇塞，谢谢！我看过，他跟我是朋友。对啊，没有吧？啊，那就这样，他们4个都经常在一起。我知道，这个，这是那个，妹多，没多懂吧？对啊。妹多，你也叫他没多啊？我不是，是吗？叫他没多。他不是我的老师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他是编舞的，他不是教舞吗？他也教舞的，他也编舞，对呀，跑了舞的肯定。现在说呢，真的，对呀，就他，他一叫火上处，你知道吗？有点，他不是就是，他也是。那个也是，就稍微年龄大一点点。但那个他们都退休了，光是老时间给拉上了，然后退休了嘛。那个年纪大一点，得看起来老一点。这个多少呀？这个50多啊，50多岁。真的吗？对呀，他专门教国中的，他们那我爸爸都5岁了，他这么健康呀？对啊，他跳舞好啊，身体好，他退休了嘛。完了，我的小妹自己编嘛，天天参加那个舞蹈班，报名跳舞。在哪里？我不知道，好像就是这边嘛。他们抖音上也报名，教别人怎么跳。这个
不是。你跟他也说一声谢谢啊。不是，你看到他们看到你，看到你，看到你，客气不客气？客气。回去了之后就暑假才来的，是吧？暑假之后来不来？爸爸好像说我后天走，我就开心了。我以为明天走，我要晕车了，可是我越想越不开心。开心啊？对。爸爸回去，你妈妈回去，还是你哥哥回去？不是，我哥哥回去，爸爸妈妈来，我也没有在这里上学嘛，而且不方便，所以我。你回去啊，你和那个哥哥，住你哥哥家里面吗？啊？住你哥哥家里面。我在姐姐那里。不姐姐了？对，我哥哥不是有个女朋友吗？他是老师，他住在老师房里。哦，老师的学校那个。那你就是你和你哥哥，就你姐姐那个男的每天上学。对，比如你看啊，比如我在这里，旁边就是，旁边很近，几步就可以了。你每天上学，姐姐送你，你哥哥送你，我哥哥姐姐都可以。都送你。对。你不是可以住校吗？住校你不习惯吧？是吧？住校我不。只有班里面只有一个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你跟我说了。就是不盖被子，我是盖被子，我会就是把我整身然后这个着凉。对。还有很多不行的。对啊，因为班里面还只有你一个嘛，是吧？我是最小的。你最小的，只有10岁，他们13岁吗？他们13、15岁哦。哦，13、15岁啊。对。因为你没有读幼儿园。我读了幼儿园。但是你太小了。幼儿园读了，专读了1年级、2年级、3年级、4年级。对啊，这个太小了嘛，10岁，也就是正常的话应该在13岁左右、12岁左右。一般是幼儿园是1年级的话，一般是7岁左右，6岁到7岁左右吧，在1年级，然后5年级的话就12岁到13岁。在那儿，就是嘛，我3岁好像上的幼儿园，好像。哦，太小了。对，3岁要幼儿园一般上3年，6岁左右毕业嘛。6岁差不多上幼儿园是吧？对啊，6岁1年级是吧？一般在7岁1年，差不多吧，6、7岁左右1年级。小了就进不去我们这边，大城市进不去啊？对啊，你年龄小了不让你进，必须到6、7岁。我还以为直接进就可以了。不行，不是随便进。那你儿子几岁来着3岁了。上几年级？3岁，初2，初中2年级。那太小了呀，不是吗？他是小学部，他们读5加4，他们学的比别人提前1年。我把这个给爸爸吃。好嘞，好嘞，好。哇，这个屏幕有点黑哦，我要这个屏幕有点黑。学长说哦，没注意到，我看那个视频了。学长说在吃冰淇淋，他没吃饭，然后就跑过来了。本来他们跳舞的时候也不会吃饭了，晚上9点半、10点钟才回去吃饭。他妈妈住院嘛，然后我们国外的朋友说好，就这样子嘛，这应该有1、2万左右吧。反正我这边应该就是相当于爱心嘛，就是爱心红包，就跟帮助也可以啊。反正他妈妈应该有邮费应该5、6万左右吧。要早就来了。你哪个来过？反正他们咋去啊？微信咋去啊？不晓得，他们今天觉得没人不晓得，不知道。他有的西面去了，对，他有的西面去了，你看来，西面去了。哦，他们叫练舞的嘛。我们练舞的有些他都没来。前处也找到的，待会儿我也过去。我姑爷没来呢。啊，我练舞的嘛。
邻里在家里面吧，我有邻里熟悉我那个曲珍4个人，他们是姐妹最好的人。但现在在一起的时间比较少。吃完没有？没有。也有水，你喝不喝？哦，不行，你不能喝的。你喝矿泉水。他马上回去了。我知道。他明过年就回家了。他说。他妈妈在这儿还是治病吧？他也回去上学吧？他工作回去了。开心不？上学？加油啊！因为好多人期待你。开心。学习啊。不管是哪个方面，会跳舞啊，各方面自己要就是往上面对吧？进步一点。本来你就跳舞就偏他别人看一遍你就会跳的。对你学习方面说也这样子也很好，是吧？上几年级了？5年级了。好生学习，该学习认真学习。对他加油是吧？他们班上最小的，他们班上一般都12、13岁，他才10岁。叔叔，他为什么今天不跳了呢？他不好呀。哪个？小时候要跟他说。哦。他不知道，有可能不知道，根据他没跟他说吧。然后我这买的有水那些，然后因为哪里有水？我想喝。把水都遮住了。水都遮住了嘛，矿泉水都是还口了的颜色。然后可能牛圈也是牛圈吗？牛圈，这个跳得非常好，也是的。有很多名字我不知道，但人就知道。我也知道，他也是教跳舞的，他是在讲老师的。不是，在讲啊，这个。啥衣服那个？他是体育学院专门教拉长芭蕾舞的，专门跳舞的。那个吗？对啊。但是。他跳得很好。第一次见他时候，我喜欢他了。你第一次见他就喜欢他？对，因为他跳得太好了。因为国外的网友在送鲜花嘛，然后他比较送水的话，他有2个孩子，他就说，对，这个真的他有2个小孩，他现在说不要送这个，如果你给我买的买一些，这水晶没买票，他买了100多块钱的，因为我都没开车啊。今天吗？这个？对啊，今天没开车，今天投了贵一点，还有矿泉水嘛，因为我没开车，我还要买100块钱，因为我没开车。农夫山泉不能喝，那为什么？是日本产的，他说。真的吗？不要相信那些，就是那个是抖音上面的，上面那些，也不要去相信的。他们说是娃哈哈是中国产的。都是中国的。对，我就觉得这个农夫山泉都写了中国字，为什么是日本产的？日本的。老板也说嘛，娃哈哈也是。都是中国人，肯定推荐这个水稻是中国的，是不是？你不用喝娃哈哈，也不用喝农夫山泉，我要喝成都有南光那些都有啊，是吧？很多那些水每个地方都有，连农夫山泉，四川那边也有啊，也在洛杉矶，它有些你会喝本地产。丽丽来了吗？你不是丽丽吗？丽丽这个吗？他们对啊，丽丽。对。瑞瑞，那个叫瑞瑞。对，他也在，他那个。
识哈，戴眼镜那个认识，那个叫什么？认识见。丽丽都来了，丽丽你看到没嘛？看这里，对，拉拉队是拉拉超，罗马的不是也来罗马的不？他们在武城街吧？应该是武城街。走点快，这个因为那个太小了。李丽还没瞧谁钱，油还没多了，瞧2个头。手机都没拍，今天没时间拍哟。昨天一直聊天去了。这个跳了，他9点钟就收了，他们也是9点钟就关了。我们还有事情。好，明天我们联系吧。啊。明天联系吧。好的，再见。好，拜拜。走了，去到后点走。然后他哥哥想回去，他妈妈还在这边，他爸在这边。他就住在他姐姐家里面，他姐姐和他们哥哥很近。他姐姐，他哥哥找了个女朋友吧，住在女朋友和他哥哥住一起。他们距离就房子很近，就他姐姐和他哥哥送他上学校。他都5年级吧，正常应该在12岁，在14岁啊，12岁吧。但他有点把你们最小了。今天凉快啊，今天吹风啊，吹呼了风，还可以，不是很热。昨天好热，昨天他们全都是汗。这圈子大，我看一下，就是场地要小一点点，但是比罗马那边差不多大小吧，就是围观人比较少一些。罗马那边可以坐很多人，可以看这边就不行。小罗没来呀，今天他们说培训。要排练，要不然我去看一下。康州没在，康州是哪？康州嘛是今年去康州，罗马那边是老康州，这边有个老兵，这边也有个康州，这是上年纪的，还有个年轻的康州清臭。其他的也不让跳，人太多了。要是罗马开的话，罗马也不让跳。围观人太多了，围观都是至少1、2千，1000多吧。你不看那个抖音那些直播，你不看一下？红布在不在哪里吗？好人在家吗？我看看。哎，礼堂坐嘛那边呢？家里面哦。啊，这个还不错。
点多了，我就花点40了，花点1万嘛，花点40我给他送到那个。我觉得你完了嘛。都在家。就这个10出他错了，我在一起，没跟他在一起。以前你们在一起，人家不晓得。喂，人家他来没出来没呢？哦，这儿只1公里多哎，妈一下不到了嘎。好过了，好，给你看了，好。照片在吗？啊？哎，在里面。送那个，哪个的？他棉袄那个，这个带耳环那个，没不多，就这个。
10多条，1040多条。你在直播吗？我不是没多老师。哦，没到老师吗？对，我就说。好的，再见，明天见。有一小正好小夕阳的意思。
是啥子意思？去看一下，我看来他们那边去不去？我去我们团队的。他们是明天去吗？后天去？16号吧。16号就是后天。不是那个蕊在说有人喊他们15号去吗？他说了，没说没定啊，应该没有。小。家人们，谁的衣服？哎，这张去的是西面桥吧？西面桥这是哪个嘛？这张去的。他住的跟西面桥近。啊，然后小。他一般都在那个。他没在。没看他们直播呢？没看他们直播呢？我们在家直播，我们在家直播，他们没看到。想多多啊？怎么回事？这个想哇，你清楚？你我怎么没有在说？你要么坐地铁嘛，走的一环路坐地铁，对吧？还有没有在其他地方的人？只有西面桥啊，只有西面桥啊。我应该没看到啊。我之前没看到。我今天问他来哪儿，他没说。他没说哪天。新阳宫啊，不晓得你们能在那边看。好可爱，一家人比较。哎，这个叫啥名字啊？叫小慧。哦，对，我以前搞忘了。小慧。他们两个点可是什么？他跟哪个？不是。是啊。哦，谢谢不谢。哦，给那个给这个。好嘛，4门红嘛。有没有水好把拿嘛？谢。这个是没钱了，好吃。没事，我说那个不是我拿的水，我说你们自己不是，我把那个水卖给你们，让你们放到那个地方。太谢谢你了。哎呦，小宝宝，你看你的主人好善良啊。你们拿楼上去吗？他们等一下。好不好搬的？有点重，有点重的那些是头那些，都是一起的，因为我觉得送花太大了也不好，一点，喝的时候好一点。你叫啥名字呀？小弟啊，知道我们经常在一起的。对，我们现在在那个身体馆。啊，对啊，对，我就你看经常发个狗狗。小李。哦，我知道你叫小李，小李。我知道你是小慧嘛。对。对啊。我突然一下子想搞忘了，还有兰卡车看得起。以前我们在全国里投了1年多，投了1年多一次。受不了了，现在我就很少去小厂了。那明天中午热着吃，我就省得这个。今儿结束还是可以早9点多。你又不跳，天天就来拍。对啊，我是从去年3月14号开始拍的，3月14号。今天我平台那就是暑假嘛，就是暑假过了的那几天。这个平台就提示我是今年是第1天，刚刚1周年。哦，今天1周年啊！对，刚刚1周年。来，去喝一个1周年快乐。来，1周年快乐。他那个我去年是3月4号拍的，然后他就我想就只有那个5个字里面那个拍的，后面那边今晚里面罗马都没开，后面老司机啥子你这拍嘛，他说罗马里面热闹一些，他说等几天就开了，然后开的时候喊我在这儿去，他说这边人多一些，后面我就去的比较少，没有昨天去今晚了。我印象最深的就是每次你都抱过狗狗，是啊，每次都抱过狗狗。好几年了，因为我之前每到晚上7点半，我在村学里面转了2次，后面就是在我家以前在西面学的，然后我以前没做过那些，他说你拍那些，我就拍的屁，后来上去大学去耍嘛，他说你拍，他说你去外面拍跳舞，我说跳舞啥子，我老年人跳的，他说你拍那个东西在西面上面，他说晓得，他就晚上过来看嘛，不一样。然后跑过去看，确实凉，还是可以。那个时候没直播，还是可以去拍起来。然后有直播的，那个时候搞的耍的，我拍的时候，隔了10多天之后开直播，才几个人几十个人嘛，还是起来的。主要是晚上6点7点半到9点钟。我们去小厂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你才刚刚才来1-2个月嘛。对啊，我也记得。后来就没看到过你了。一直在今晚，因为那边罗马那边我拍个1-20分钟我就过去了，主要在今晚，今晚人多些了嘛，他就大家都认识，他的人都在认识。
全部都认识，每个都认识。景观那边这场地大，气要旺，气旺。谢谢你送给我们的水。但是明天还要说，明天给刘娟那个，今天是给那个周周了。因为今天我们限行，我没东西，我不好弄这个水都把放到包过来。我每次都是让那个永利超市送，他会那个送到这里来。永利超市对，我都是在那个永利超市 APP 上下单，他就直接也就搜这个江西汇广场，他都送惯了。他每次他就知道大家看我这个。那个一边红线手，他一个人拍吧。包过来的。那车我提的他可以包过来也可以。他包过来，他已经洗了，上满了洗的。那还可以，那还可以。我想这儿我因为来的比较晚，我7点40回才，这儿我去菜馆，我坐了不是坐青石桥的很近。我本来想坐7点钟的，坐24点。等会儿后来我就找的。欢迎你常来。是我的手机拍的。没事。太贵了，他不美嘛。你请嘛。这是哪个地方？他就是这个叫你讲。我来嘛。那咱们中国的吗？国美嘛，国美到处。国美它有分大跟小，分三种嘛。小的只有4、5斤左右，这个标准就是6、7斤左右。还有大的那个现在应该1岁，4岁多了，马上10岁就这么大了。它只长那么大，那太好，那个就好。对啊，只长那么大。太大了，他有些不知道，有些买的狗狗，他觉得很乖嘛。他有些买了之后，他发现他有些大体，因为有些12、13斤那种。就是太大了。因为但是价格它有些比较便宜的，比如说买了几百块钱、1000块钱，那肯定就大体。一般价格在3000多，就是标准级的。对，如果你买贵一点的话，就只有4、5斤。他们要录视频了，好像。我们过去看一下。如果4、5千块钱的就是小体，那个就只有大。你这个越搞越专业了。对，我一直买了好多。以前的设备都买了20、30万，现在后面卖了很多。那你是专门搞这个的吗？就爱好嘛，拍的网，之前搞摄影那些。好的。最高档是这个吧？就把这个水拿上去这个是吧？好，这个也是这个新的，刚刚上市第1天就买了。这个第一天刚刚发售的时候，那个成都所有店都卖光了。这个是买到那个价格最高那个版本，它还有后面刚刚那个6点半关门嘛，6点半就是它那个商场那边刚刚调货，他们去库房的时候来的。光这一个多少钱？这个便宜，这个4500，这个贵一些，这个。那个当然贵啊。这个机器的4万块钱的。对，那个肯定。镜头也贵。但是这个也是太漂亮。这个小的，就刚刚出的。它有个第一代的那个很小屏幕，它这个设计也好很多。他们说这个功能很好。对，功能很好，然后就基本上一般人用的这个就买个那个好点，不用买小。就是对，不用买小。他们都在这样说。而且这个是不是那个车子和摩托车上就这样？都可以，对，没事。就是。对车上啊什么，反正就是运动，相当于运动也可以。它还有一种运动相机，它那个还便宜点，2000多3000。它拍出来是我们站着拍一样的啊。对，一样的。相当好。那个稳定性非常好。就是他们都是。这我们拍那个，他们拍漂亮的，秘密嘛。待会儿我去看一下他们现在没开直播嘞，我看他们的直播，等一下我去打车过去。要不换一个歌跳吧？要不换一个歌跳？再跳一次。拍的比较紧我建议换个你们熟的跳。我觉得可以，我觉得大家看它效果还可以，效果可以先跳吧，先跳一个，没事的。然后你俩站近一点。我觉得他的账单300、400块钱吧，500、600也可以，要不了。就这个。完成债吧，我觉得那个都是好的，都是。吉祥国庄不一定会啊，不一定会啊。这边场跳几万人很少跳吉祥国庄，没跳过。就像那个马桂关系，就像刚才那个。就像枪党之子吗？不服嘛。错了，没关系。那才是强盗3兄弟嘛。
我这几个专家看得出来。三兄弟嘛，哦，是这样子的。哎，对。你喜欢跳路过的嘛？五个。对的，这下是对的，这样是对的。我也这样感觉。过来一点，不然那个镜头灯数。没事，没事，挡不到，挡不到，没挡到，没事。等会儿，先站一下位置。开旭，你往后一点，往后一点，是吧？这样子。所以我们你俩再往后一点。等会儿你俩再往后一点，再往后一点。然后开旭开旭你朝这边来一点。开旭你朝这边来一点。好，然后盲车，挡着我了，因为我这焦长，够不着，能不能蹲一下拍？因为正好挡着我了。不是，盲车，你准备好没有？主拍好没有？我正好挡着我了。好，开了。等会儿，还没好啊。来，预备。你这个视频。好，放吧。好，可以了。好了没？开了，开始吧。这什么？三兄弟吗？一下是。太小。这叫什么名字？枪膛之子。哦，枪膛之子。这叫枪膛一点好。枪膛的名字都很多啊。枪膛三兄弟，枪膛哇，名字你我不知道瑞瑞讲没有，我看一下来。哦，一段1分钟也够了。我想知道了，长长熊卡。我知道长长熊卡。再不下我竖着拍了啊，再就是竖着拍就是贴着长旁2个字。我太多了。啊，马里奥又开始又来了。在门口台上。瑞瑞准备了，那个没什么。跟他们执法。木哥，那就放木哥吧。木哥，你跳得好。放啥子？木哥吗？还是？都跳得好。再放一次，听一遍。好，来了。好。哎呀，这么容易。哎，有点施工行吧？哎，昨天晚上，那我为什么没施工？你们不都是后？昨天施工了的，对啊，昨天施工了的嘛。你们不是后配的院吗？都是。就在这个位置，还能够装装的。那7点还没施工，声音好大。你音响今天声音有点小，是不是快没电了？是吧？我充起电的，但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是电不够，可能是歌的问题，有可能是电不够。你的音响是吧？哎，我的音响。可不可以边充电边那个嘛？这就在充的嘛，正在充的嘛。你的就是可能电不多，他你的声音嘛，你的我没带，我的声音好小，我只是带电池，我还把你电。我在充的嘛。我还有3颗电。我动我这个充电宝。没有电。没什么电，他也没什么电了。只是说用充电宝一般充不到好快。轻量功能还在跳，肯定在跳，只是不晓得好多人。现在还在跳。没看到哪些人。直播，你没看到直播就不晓得有哪些人。为什么会跑掉？我知道原因。教我这个人没教对。我吗？没有木哥是吧？试一下吧。有点没电了，是吧？木哥吗？哎，手机没电了，给他充电。哎，他是什么？枪膛之子。然后开旭再往后退一点点，往远端退一点。开旭往远端退一点，往后退。要有那个手机。可能歌的问题，这个歌就要声音较大。13的手机先卡到那个充电线不一样。
充不了，还有多少电？17%还可以，17%。我拿充电宝。我那个线是这个那个线插的线。是徐卓尔，不是徐卓尔啊。那个这领。哇，还有200多个人。少了很多了。大家点赞走一波。这儿没来哦，是不是家里直播了？他吃没回来嘛？今天好像在家里面跳狗了。谢谢。瑞瑞在不在嘛？瑞瑞不在。瑞瑞在的话，让瑞瑞和瑶瑶今天不拍就是有没有？那他们3位应该便宜一个，最普通的。对，瑞瑞啊、米米啊，还有瑶瑶这些。瑞瑞没看到都不拍。谁在放歌呀？我在放。我跟宋老师。你用什么歌？这个昨天我没录。昨天那个成功的那个。你录成功了吧？不成功了，我跳挺好的。我想跟他录，里面有瑕疵，那个脚没对。谁在放？我在放。杂叔那个叫啥名字呢？不叫科目三。我之前好像有，我找歌群里面应该有吧这个歌。我发给你，发吧，刘烨老师发吧。5小时发，我是那个什么龙片锅庄那个？不是，有些地方写的那曲锅庄，就是杂叔编舞那个。你专门有跟到旁边拍摄的，直播的，跟我母一样的，专门有人旁边拍。哎呀，找我好像没在去喝。分享前面找。我有意思。他转账了嘛？他们说星期5、星期6传嘛，好像是。瑶瑶说的高，星期6嘛，星期5，星期3和星期6传账高嘛。因为周末都穿这样是吧？周末穿，还有星期3也穿嘛，好像是。不是，他们因为他们团队来。考虑啊，考虑。车朗拍吗？这个是你御用的那个。什么？这个帮你直播的那个。是我姐。啊，姐姐，亲姐姐吗？了解嘛。对，跟我母那边一样，他哥哥的帮直播。啥也没有。还有那个。发抖音上嘛，要不？抖音上有完整的那个。吴京嘛，吴京选那个多吉，那个不能喝。那个叫没有哥他们。直接搜杂叔编舞。没有，我们搜不了。之前郭子给我发，他只有一段。你在锅子里面就找的时候噻，锅子里视频里面有。他找不到啊，他歌太多了。他按日期排就可以了噻。
等到时间不来就很多，一下就找到了。我要以前眼镜帅哥，那个就是这个吗？老福。对，叫老福就可以了。是红衣服那个吗？王蔚蓝，那个叫王蔚蓝，这个戴眼镜的白衣服，这叫老福。往下抽，转一转。这个是火山老师，这个熟了，熟了罗布。哎呀，这边拍不了，山上拍了两个。对，龙妹妹，过了红包妹，熟了罗布嘛。还有谁要拍图的？他们英文的。他这个歌只有1分钟哦，1分钟就1分钟。有点小，就这边来啊，到这边来，这边来。这什么？得待会儿3分钟。好了没？摄像好了没？好了。准备3、2、1。他是不是有点快呀？他这个音乐太短了。他这个只有1分钟，反正他没有准备的阶段。对。这里有人，不人之子，不人之子，看看有谁。这个叫不人之子。索隆老师有歌，他太多转奏。大叔的叔，扎实。叔叔的叔。不知道是哪个。有一个他在宾馆里面拍的。宾馆里面拍的。对，我之前就看过。啊，对，就这个。有点久了，应该是。那都是快光的。那这个是哪些呢？我这个放到腿里面。你说前面是潜水，做这个。站紧点。马上，你们准备好没有？准备好。现在大家都往后推一点，都往后推。摄像这边准备好。对，要。这边差不多吧。好。哇，这摄像这么好。这个。开始吧。好了没？比较清晰。好。后面走一点。后面还有一个，还4个都可以。你说点了班子去啊？我说老师，秘密老师过上，简称过上。这个八单我没看到。还有一个布萨，好像是布萨是财务老板。后面一点点老师。换脚。直接摇，就摇了个摇，改名字了。他之前就叫摇，现在改成摇了个摇。9点半了，我手机要充电了，1G了。8%了，有点快1分钟1%了。他太紧张了。前面都对的，
一下那个友好锅庄。友好锅庄，几段嘛，有这么短。要要你那个自己办自己啦，办自发了。啊，我的充电板儿。要第几个？第二个，别走。友好锅庄完整版吗？7、8分钟。那我们走了。我弄一下啊，家人们。来啊，好的，我来弄。直接点那个，直接点压一下。这个音响可能电不多了，所以说开就行。来吧。这个是你会跳这个吗？我大概会。友好锅庄嘛，他们有些网上发单的。这肯定会跳啊，这个比较火。地理老师往这边，单独一个人跳哦。主摄像师好没有？好的。友好锅庄，网上发单的那个，去年是推的那个。开始了，进去啊，好没？说清楚你叫你的嘛。就是越变越少。家人们。就差不多了吧？差不多了吧，散了。是9点半，那个去他们直播的没有？你要去那边吗？去了，回家了。就在直播移动那边。先洗。明天早上去啊？明天再去吧，我打算明天直接去天安门。今天懒得跑了。跑这边跳不来，觉得一个人都没。明天下雨呢。这几天我一般都晚上下一会儿。下午我就去一趟了，晚上去。明天要去吗？都走了。现在去啊，还去啊？我今天都不去，今天回去。那就拜拜喽。友好锅庄。